我听人说董事长在这边视察工地，我得赶快去找他。这都半年没发工资了，我妈的病一直在这拖着，我今天一定要找到他。董事长，不是我说你，你说这工地也没有啥好来看的，又脏又乱的。哎，你不用来，我在下边给你管得好好的。哎，这工地的项目呀，我也得操心，对吧？哎，是是，董事长说的对。走吧，行，先回公司吃饭去。行。哎，大姐大哥，这边工地的董事长，你们知道在哪吗？你找董事长干什么？这董事长是你想见就见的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大姐，你就告诉我吧，我找董事长真的有急事啊。你能有什么事啊？你要有事去找你经理啊，找董事长干什么？赶紧让开，我们还有事过去呢。不是啊，大姐，这我也找经理了，但是这事找他没用啊。这，你就告诉我吧，你如果不知道，你跟我说，谁知道？我去找他。哎，我说你这个农民工咋回事啊你？赶紧让开，这董事长是您能想见就见的吗？起起起起起，起开！大姐，走走走，猴子。这人会不会有急事啊？哎，你说他能有什么急事啊？一个农民工肯定没啥事啊。哎，桃子啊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这农民工怎么了？这没有农民工，我们这工程也做不起来啊。说不定啊，还真有急事呢。哎，小伙子，董事长，你别管了。大哥，小妹，你是不是知道董事长在哪儿？哎，小伙子，你找董事长有什么事呀？我之前不是在这片工地干活吗？就是很久了没有发工资，我这次找董事长。就是要工资的。什么？很久没发工资了？那你问你经理什么情况了吗？我问了呀，我们几个都问了，但是他说这事儿他也管不了，所以我就找董事长来了。哎，我说小伙子，你经理管不了，你上这儿来胡说八道干什么？回去找你经理去。大姐，我真的不骗你，我找经理啊都找了很多次了，真是没办法。大哥，你知道董事长在哪吗？我母亲生病了，那病啊真的不能再拖了，我现在急需钱啊。哦，这样啊。哎，桃子，这片工地不是你负责的吗？怎么回事啊？小伙子，你别担心，我呀就是董事长。什么？你就是董事长？董事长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我真的没一点办法了。哎，小伙子，你别担心啊，今天这事儿我一定给你解决。桃子，到底怎么回事？赶紧说呀！董事长，就这一两个月没有发工资，我这不是为咱们工地着想吗？我想着如果给他们工资了，他们都走了怎么办？正好啊，扣他们一两个月的工资，他们也不敢走啊。董事长，他在骗你，我们几个都半年没有见工资了。什么？半年没见工资了？桃子，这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两个月吗？你怎么说话呢你？哎，桃子，你怎么？董事长。来，小伙子。桃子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快说。哎，小伙子，你没事吧？董事长，我没事。桃子，这咱公司每个月工人的工资都已经下发了，这怎么回事呀？这，董事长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。我是一时糊涂才压着他们的钱没有发给他们，董事长再原谅我一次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什么？那这样说就是你承认了？桃子，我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连农民工的工资都敢扣，这农民工也不容易啊，你真是太令我失望了，还一扣半年的工资啊。董事长，真的就这一次，你原谅我吧，以后我再也不这样做了，我知道我错了，行吗？行了，你也别说废话了，我给你啊一天的时间，如果呀我还见不到那笔钱的话，咱们呀就法庭上见吧。老板，我求求你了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要把这个钱还给你，你千万别报警。老板，行了，收拾你的东西赶紧滚蛋吧，我们公司啊不需要你这样的人。这还愣着干嘛呀？赶紧走！还有，把那笔钱赶紧给我退回来，要不然有你好看。行，董事长，我知道了，我现在就去。赶紧去啊！行。董事长，这太谢谢你了。哎，小伙子，这些呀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哎，这你们呀也不容易。对了，这你妈不是还生着病的吗？走呀，我跟你一起去看看。这太谢谢你了，董事长，谢谢你。行了，小伙子，你呀就别谢了，我呀先把工资发给你，走吧。好。老公，这公司啊又安排我去出差。肉肉，你又要出差呀？是啊，这次去的时间可能比较长，半个月。半个月呀？啊。那肉肉，你什么时候去啊？
我可能今天下午就要走了，我等一会儿就回公司收拾一下文件就走了。等一下就要去啊？那行，那我送你吧。行啊，不用送了，在家吧啊。哎，我送你吧。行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好。哎，这肉肉呀、啊、又出差了，家里啊又只剩我自己了。经理，坐吧，肉肉。行。经理，嗯，这个是我那个签的单子，成功了，就是那个50万那个单子嘛。哦，这份合同终于签成功了，恭喜你啊，肉肉。是啊，经理。哎，那个、嗯、经理，我听说谁要把这个单子签下来的话，就有奖金。肉肉，你说的不错，确实有奖金，1000块钱呢。那谢谢经理啊。谢我。哎，肉肉，嗯，这样你也应该谢我。这1000块钱呢，我看你别拿了。不拿了，经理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你还不明白吗？刚才你不是说谢我吗？那这1000块钱啊，就当谢礼了。谢礼，经理，这我签个单子也是辛辛苦苦才把它给签下来的，这1000块钱不是我应得的吗？哼，你应得的。肉肉，你这话就说错了。如果没有我，你能签成这个单子吗？这个钱啊，应该是我的。我告诉你啊，我是你的上级，是经理，这事儿啊，我说的算。经理，这不应该是谁签下来，这个钱就归谁吗？怎么到你这儿给扣下了呢？这话就不对了。怎么叫扣下？这是我应得的，因为我领导有方。你这个单子签成了，这个提成就是我的。行啊，经理，我理论不过你，行了吧？没想到你这么过分。我过分又怎么了？谁让我是经理啊？行，走着瞧。嘿，走着瞧就走着瞧。你能拿我怎么办呀？这钱啊是我应得的。年轻小姑娘一点规矩都不懂，气。请进。董事长啊，我今天有个事儿想让你汇报一下。肉肉，什么事啊？你直说就行了。董事长，我前段时间不是出差吗？上面的人不是说这个单子只要签成就有1000块钱的提成吗？可是提成我拿不到。什么提成你拿不到？你们经理没给你吗？没有，我们经理他私自把奖金给扣下了。他说那奖金是他应得的。他说他领导有方。什么？有这种事儿？这个阮经理啊真是无法无天了。这样吧，肉肉，你看现在也快下班了，你这样先回家，明天8点呢到我办公室来一趟，我把这件事啊给你们处理了。那行，那行，没什么事你先出去吧。行，我走了。喂，阮经理吗？明天早上8点来我办公室一趟，我找你有点事儿。嗯。真没想到公司还有这种事儿，必须要严肃处理。请进。董事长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你们来了。我说阮经理，你这来的还挺准时的。那当然了，这董事长找我有事儿，我肯定要来得快了。董事长到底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我今天把你们两个叫出来还真的有点事儿。咱们公司的规定你知道吗？公司的规定？董事长你放心，我一直都是按照公司的规定走的行程。是吗？那我问你，若若签订单的奖金你怎么没有给他？没有给他？这董事长我已经给他了呀。董事长他胡说，他根本就没给我。肉肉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昨天明明已经给你了，你怎么还不承认啊？你有没有给我你心里有数。昨天你把钱是拿出来了，但是你自己又扣下了。你说话能不能凭点良心啊？我已经给你了。行了，在我办公室还大喊大叫的，你们还像话吗？
董事长，这是肉肉，他血口喷人，我明明已经给他了，非说我没给他。董事长，我没有。阮经理啊，没想到你现在还在狡辩，你以为我什么都没准备就把你们两个叫过来了吗？实话告诉你吧，你的所作所为我都已经调查清楚了。董事长，这我真的是一时糊涂，所以才没有给他钱。我以为这个钱也是我应得的，要不是我，他怎么会接那么大的单子？董事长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，下次我再也不敢了。你啊，好大的胆子，你敢克扣员工奖金，难道这个单子你没有提上吗？是不是我给你的工资给少了呀？没有，董事长，没有少。董事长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，我真的是一时糊涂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以后没有以后了，你这种事已经不是一次两次了。我已经调查清楚了，你赶快去财务部领你的工资，赶紧滚蛋。董事长，你再原谅我这一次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以后再也不敢了，行吗？别赶我走。难道我说话你没听见吗？公司不需要你这样的人，赶紧滚。董事长，你想让我再说第二遍吗？赶紧给我滚！董事长，要是没什么事的话，我也就下去了。肉肉，你先别走，你这个奖金呢，我一定会发给你的。那董事长，那谢谢你啊。不用谢，肉肉，这是你应得的。而且我打听啊，你的业务能力啊非常强，以后啊市场部经理的位置就由你来做了。真的吗，董事长？嗯，谢谢你啊，董事长，我一定会尽心尽责的做好这个位置的。好，你千万不要让我失望。不会的，董事长，我一定不会辜负你对我的期望的。你啊，现在去市场部做一下交接工作，我已经在那边打好招呼了。行啊，董事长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好，行。哎，对于这些啊，工作上不认真，仗着自己是老领导，在工作上为所欲为，克扣员工工资，哎，这种人啊，早应该滚蛋了。对于那些默默无闻、好好工作的新员工，应该重点培养，公司啊，也应该好好整理整理了。